这是什么地方啊？八大乐园。哦，八大乐园，八大乐园，八大乐园。哦，不是，这是紫砂塔。这样往过去看，有一个完美。如果需要八斗的话，请直播分机号码。你在干嘛？你在干嘛，熊熊？好爱哟！要不要去吃包？要不然我们再去买一包。再拿一包。啊 ，sorry。好吃比不过新鲜。打到一只口。干嘛喂要收起来？别丢。没有送你。我赢了，太快了！好高哦！哎呀，厨房怎么在地上？脸等下也会上来啊！好好玩哦！厨房在干嘛？厨房在害怕。1、2、3，后厨房。我要吐了，要吐快点吐啊！那怎么都黑的？黑掉。哦。哦，走好。哎，你们走错了，这边，左边。我会怕啊。那我要开那个啊。